三二一，虽然啊，记忆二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看到你们欠好欠别的哈，笑眯眯的，因为从这个新疆呢，好的，完了过后，微笑是代表全世界的这个语言啦，哦，外地人未通，去到这个美丽这个国家，啊，这个微微啊笑，是心肝底的讲，哎呀，我来到这个国家，水乡土，像这个欢喜，意思就是安尼吼。但是今仔日咱这是欢喜过年吼，你要用什么这个言语来给咱这全国的朋友、全世界的朋友来给祝福？啊，嘿，做讲。大家新年快乐，吉祥如意，蛇戏成祥，银蛇喜迎春。哎呀，真正的讲了足好听吼，表示这心肝体会了对吗？